好，今天节目一开场呢，请2位来听一段音频。其实作为妈妈哈，我觉得都是这么过来的，最怕听到孩子的咳嗽声。什么叫作为妈妈？啊作为爸爸也很怕，好吗？好，那我是妈妈，我觉得我感受比较深。我让爸爸先说来。就是你听到这个声音啊，就是很惊悚，就是预示着你的孩子可能就要生病了，也就是说你再也不能睡好觉了。哦，你说你想的是自己不能睡好觉。对，然后你要花费更多的精力带他去医院看，就真的很可怕。是，那妈妈怎么想呢？当然，我觉得全天下所有的妈妈听到这个之后，都是非常的揪心和心疼的，就恨不得好像这个咳嗽还是让我来咳吧，我能扛，但是我孩子不行，就是那种感觉。其实我们都知道，生病是可以让宝宝增加免疫力的，但是作为妈妈又真的不希望看到宝宝生病，所以是一个很复杂的心情，纠结哈，对，很揪心，很心疼。那现在呢，也进入到冬季啊，天气越来越寒冷了，很多的流感病毒啊，也是在这个时候开始肆虐的。那家长就很担心孩子的健康问题。今天呢，我们请到了江苏省中医院儿科主任医师张永春，张主任呢将跟我们一起聊一聊冬季儿童易患的疾病该如何防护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掌声有请张主任。张永春，江苏省中医院儿科主任医师、副教授，全国名中医汪寿传教授学术继承人，中国中医药信息研究会儿科分会理事，中华医学会儿科学分会神经学组抽动障碍协作组江苏省委员，南京中医药学会中医儿科专业委员会委员，曾参加编写《现代简明中医中药》《现代中医儿科诊断治疗学》《中医儿科处方手册》，擅长治疗儿童反复呼吸道感染、咳嗽、哮喘、厌食、泄泻、抽动症、多动症、过敏性紫癜、肾炎等疾病。欢迎张主任，您好。主持人好，2位嘉宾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欢迎张主任啊！今天我们开场呢放的那个音频，很多家长一听到这样子孩子咳嗽的声音就特别的紧张，很揪心。那今天想问一下张主任，冬天到了，各种传染性的疾病呢也开始肆虐了，所以这孩子们该怎么去防范呢？是的，现在到了冬天了，这个好多传染病啊都容易流行了。除了做好日常的防护之外呢，提高自身的免疫功能那是肯定是必须的。所以呢，就是服用膏方是一个很好的时机，因为我们中医说呢，春生夏长，秋收冬藏。冬天呢是比较适合吃膏方来调理的。为什么这个冬天比较适合吃膏方呢？因为冬天的时候呢，气温低，人体的这个需要的热量呢就比较多，人的消化功能、吸收的功能呢，它就比平时其他的季节要强，所以呢，在这个季节吃膏方的话呢，就是这种营养的物质啊，很快就会被人体吸收利用，所以是个很好的时机。哦，所以这个冬藏就比较适合吃膏方。对，是的。那这个膏方到底是从哪儿来的呀？膏方最早的时候呢，就是在这个《山海经》上面有一句话叫“言未好，皆华为膏”。它的意思呢，就是说这些膏方当中的药材啊，都是植物的精华，它的作用呢就是滋养补润的，所以呢，就是说是适合人体需要的。比如说，这个在古代这有哪些比较有名的，或者是一些精华的膏方呢？最早的时候，在我们中医的一个那个名著上面，叫《黄帝内经》，上面就有提到膏方了。然后在后来，这个东汉医圣张仲景的《伤寒杂病论·金匮要略》当中也有膏方的记载。还有一个就是药王孙思邈的《清经方》当中也有提到了膏方。它主要是有哪些呢？膏方呢是我们中医的一个传统的剂型。我们传统的剂型有8种：丸、散、膏、丹、酒、露、汤、定，8种剂型当中的一个叫膏方。膏方呢分内服的和外敷的2种。外敷的就是我们常用的一些这个治皮肤病的、果抠的这些贴的膏药。然后内服的膏方呢，一般的就称为膏方。那既然膏方历史这么悠久，今天张主任来到现场呢，也要给我们大家介绍一个膏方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我们就一起看一下。好，接下来就请张主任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膏方到底是什么呢？这个膏方呢，是我们江苏省中医院儿科的定制膏方。
叫清淋润肺膏。它的主要作用是什么呢？它主要是针对呼吸道的一些疾病，比如说慢性咳嗽、哮喘、反复感冒的一些病人用的。然后这里面用到的是哪些主要的药材？它的主要成分呢是这4味当中的，就是一个是黄芪，一个是黄精，这是白术，这是山药。当然，因为一剂膏方呢，它成分有30味到40味药，这是其中的几味药。哦，有那么多种是吧？是的啊，这是最重要的这几个是吧？对对。好，那我们分别来说一说这几个主要是什么作用。黄芪的主要作用呢是补气固表、拓夺排脓，还内尿生肌。这个呢是黄精，黄精有补气养阴、健脾润肺，还可以益肾。然后这个呢是白术，白术呢是健脾肾药，它有化湿和胃的作用。然后这个是山药，山药呢是平补脾胃的，它还可以健脾强体。就是它们放在一起的话，就可以减少我们小儿的这些咳嗽呀、哮喘呀，像这样的一些毛病，是吗？对对，它的主要作用呢就是补气固表，然后健脾。它吃了之后呢，就是说抵抗力会增强，然后减少它得感冒的次数。也可以减轻感冒的症状，缩短病程。我想问一下主任，就是一般的中药材，它的这个搭配呢，会有一些很奇怪的味道，小朋友闻起来不是那么的舒服。会不会根据孩子的口味不同，会搭配一些比较吸引他们，让他们比较容易服用的一些方法？对，是的，就是我们在儿科的膏方啊制作的过程当中，会适当的加一些辅料，比如说冰糖、饴糖或者生的梨子，还有莲子、银耳这些，然后呢，口感就会非常适合孩子，他就容易接受。那这个像孩子的这种膏方，他们服用的时间一般都多长呢？一般的作医料膏方大概能吃45天到60天的。因为膏方在制作过程当中呢，它不加防腐剂，所以它的保质期一般的也就是60天。也就60天的时间，在这个期间内吃完哈。对，是的。好，那在这里我们也提醒各位接机前的家长朋友们啊，如果大家想提高孩子的这个呼吸道的抵抗力，增强我们的一些免疫力，可以呢适当的选择这样的膏方，尤其是刚刚我们张主任提到的清淋润肺膏，来调理孩子的身体。那孩子具体这个服用膏方的季节是什么时候比较好？服用膏方的最佳季节就是现在的冬季了。因为冬天是个收藏的季节嘛，吃了膏方之后呢，就是人体很快吸收利用。最好的时机应该是冬至之后就禁酒了，就是从19到99，这段时间吃膏方效果比较好。从19开始吃到99结束是吧？是的。那是一年吃1次还是？大部分人1年吃1次，但是需要呢连续吃2到3年效果更好。连续3年，对，每年冬天吃，是的，这样效果最好啊！你看，马上也就到这个冬至了，所以呢，在这个时候，大家可以提前做好准备啊！有希望调理孩子身体的家长，就可以为孩子准备相应的膏方了。那么，您刚刚也说到了啊，最佳服用的季节呢是冬季，但是我们每天什么时候服用是最好的？是睡前呢，还是早上起来呀？这个呢就要看具体情况了，根据他的病情，或者说根据这个药物的性质来决定的。一般的呢有几种服用的方法。首先呢是空腹服，就是在它空腹的时候吃进去之后呢，它能够很快被人体吸收利用，发挥最大的作用。因为都是滋补性的药物嘛。当然有的人呢可能吃了之后，就是空肚子吃，他可能不太舒服，可以在半饱半饥的情况下服用，那个也可以的。还有一种药呢，它是要这个，因为是病在下焦的，要这个药啊，就是迅速发挥效力，所以呢，一般在吃饭之前，饭前30到60分钟服用。这个是饭前服用，对，饭前服用，针对下焦的，对，针对下焦，比如说一些便秘啊这些毛病。那第3种呢，就是饭后服的，就是在饭后15到30分钟服用，那是最佳的。这个呢是一般呢是病在上焦的人，比如说然后在呼吸道一些疾病吧，比如说咳嗽啊、气管炎啦、哮喘这些。第4种就是睡前服用，就是一般的在临睡前15到30分钟服。这种呢一般都是安神的一些药，就是有这个安神啊、健脾作用的一些药，镇静的作用的，就是睡前服用。那像刚刚您介绍的那个清淋的那个膏方，
那个应该是在应该在饭后饭服比较好。后啊，在这边是上焦的。对对对对所以大家也是根据自己具体的症状来决定。那像这个膏方，我们应该怎么来吃呢？膏方的常用的服用方法呢有3种。第一个最常用的就是冲服，就是取适量的这个药膏出来，放在杯子里面，用温水搅匀了之后服下，1天2次，一般早1次，晚上1次。然后有的膏子呢，就是太黏了，这种情况呢，可能要放在锅里面炖一下，把它炖凉了之后，再喝。要用开水蒸是吧？对对，这是第一种。第2种呢，就是要调服，就是有一些胶剂，它会经常打成粉末状的，然后呢用那个水冲。第3种呢叫嗑化，也叫含化，就把这个膏子啊含在嘴里，慢慢的捂热了之后化掉，再咽下去。就是在口中融化掉是吧？对对。这个也是不同的这个膏方不同的吃法是吗？对，也根据具体的情况的，医生一般会交代病人的，回家之后怎么样子吃。听了这么多，主任，我有一个问题想要问您一下，就是关于这个膏方，它的剂量是不是也非常的有讲究？是根据孩子的年龄来调配的，还是根据什么别的方法来调配这个剂量？是的，这个膏方的剂量有讲究的，它不光跟年龄有关系，跟他的病也有关系，他的病的性质。是一个慢性病还是急性病，是一个轻病还是重病都有讲究的。一般的来说呢，先从小剂量开始用，就是先可以少吃一点，然后呢再慢慢的增加剂量。然后但是呢，就是说有一些就是性质比较峻烈的膏方啊，用量应该小，不能越大。还有一些这个轻病慢性病，那就不能剂量本身就不能大。那重病急性病呢，剂量可以适当的增加，因为药量用的重的话呢，药力就太过了，就是会损伤正气的；药力又太轻的话呢，药力又不足，就会影响这个药物的疗效，延误病情。患儿的体质强弱呢，在这个剂量上也有差别的。体质弱的这个用量呢，就是要少一点；体质强的呢，可以稍微多一点。刚刚我们张主任也特别提到了，我们这个膏方呢，本身它这个食用方法也是有讲究的，要听从医生的啊，是冲服啊，还是调服啊，还是嗑化呀？包括这个剂量也是根据孩子体质的需要啊来决定的。那像孩子，因为他这个体质有强有弱嘛，我们在服用这个膏方的时候，平时吃东西还有没有什么禁忌呢？比如说吃了膏方，别的就不能吃了呀，或者不能同时吃啊，有没有？有的就是我们除了膏方，我们平常喝中药也有禁忌的。那这个膏方呢，禁忌的可能更讲究一些吧。一般的呢，就是滋补的中药，因为膏方啊，大部分都是滋补的。所以呢，在这个服用的时候呢，有些所谓民间一些发的食物，比如说海鲜啊、螃蟹啊，这个牛羊肉之类的，就不能吃了。对，最好不要吃。然后烹调的时候呢，葱姜蒜这些调味品也要少放。葱姜蒜要少放。对还有呢，就是在吃党参啊、这个人参啊、黄芪这些药的时候啊，这个里面这个它是有补气的嘛，所以不能吃萝卜。萝卜是破气的。对对对。所以呢，不能吃萝卜。如果您在服用膏方的时候，这些方面，刚刚我们张主任提到的这些，就要尽量避免。那一般像这个膏方啊，您刚刚也说了一个冬季来吃，那这个冬季我们这个膏方买回家之后放哪儿保存比较好呢？膏方呢，一般都是存放在玻璃的容器中，或者呢瓷罐，或者是搪瓷锅里面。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就行了。阴凉干燥的地方。最好放在冰箱里面，放在冰箱里面更好。也可以放在冰箱里。就冷藏，不要冷冻，冷藏。放在冷藏的这个空间里。对。不适宜用什么样的容器？不适宜什么样的材质？金属的，比如说铝制的锅、铁锅啊，这些容器不要拿它来放。其实我知道，就是膏方一般都是秋冬天吃的，所以一般不会担心它会有发霉的情况。但有的时候冬天也会有暖冬的情况。对，暖冬就不行，所以放在冰箱里最好了。上面，但是如果一旦上面出现了一些小的霉点的话，整个扔掉太可惜了。可不可以把那个霉点刮掉之后，因为里面还好嘛，就能继续服用，还可以吗？就是用一个干净的这个调羹啊什么，把上面的霉点的刮掉。刮掉了之后呢，把下面的最好再蒸阳一下，等于说再加温一下，然后冷藏了之后再保存。好，那样子就不容易变质。尽量放冰箱，对不对？就是如果有一些小的霉点没关系，把它弄掉之后，然后给它加热，对，完了之后再放冷藏。对，是的。如果那个霉点要是比较对，如果深部下面也有好多霉点，那可能就不能服用了。可能放的时间太长了，或者说这个就是盖子没盖好，
或者呢就是你就是吃的时候用那个调就是容器啊取的不卫生，勺子不卫生啊，或者用过的，它就会污染，那怎么办？容易变质。所以呢，你每次吃的时候要用干净的勺子。每次都要用干净的勺子取那个取药膏，就是取的时候就要很注意啊。对，是不是得用一个固定的比较好？对，用一个固定的，然后放在那个地方，每次都用它，用完了之后洗干净了再放在那个地方。这样然后保持干燥。对，好，这个是我们刚刚张主任说到的膏方的存放。其实膏方啊，您刚刚也说里面都是有一些中药成分的嘛，有的还甚至有几10种哈。但是我们都说是药3分毒啊，那这个膏方我们有每个冬天都要吃啊，连续要吃3个冬天呢。这对人体尤其是孩子，会不会有一些副作用呢？这个完全没有必要担心。因为我们中医呢这样说吧，它是辨证论治，就是说每个病人我们根据他病人的情况来处方的。那就是说根据他的病情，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吧，比如说这个病人是个阳虚的病人，那就应该用温阳的药。比如我给他用滋阴的药，那就用错了。那就说滋阴的药再好，那对他来说可能就是毒药了。所以说如果是个量身定制的，根据孩子的具体情况开的，它应该不会有什么多副作用的。那再说我们这个膏方吧，儿科的膏方呢，这个大部分都是清膏，就是素膏，就是里面呢没有什么像成人用的那种冬虫夏草啦，或者说那个鹿角胶啊之类的，就是大补的、温补的力量太强的，吃了以后可能会流鼻血啊什么的。对，这个儿科的都是清膏，一般的不会的。这里面呢有一些药材啊，都是山药啊、陈皮啊、山楂啦、茯苓啦这些，薏仁米啊，它都可以食材，就是平常也可以吃的。所以呢，没有什么多副作用，就是药食同源的一些，对，而且呢，就是适合长期服用的。张主任刚刚这么一说，就可以减少我们很多家长的一些担忧了哈。就尤其是中药材很多是跟我们这个药食同源的一些食材，就是尽可能的放心。而且这些药膏、这些膏方都是根据医生开具的，对吧？这医生是根据孩子的症状来开出来的，所以尽可以放心的使用。作为家长，我还想再补问一句，因为当妈妈永远都不放心，所以呢，我想问一下主任，就是这个膏方它是不是适用于所有的儿童？因为我们家宝宝现在是2岁半，是不是年纪太小了？或者是说他长大了之后抵抗力变得好一些了，也不是特别需要了，所以想问一下您关于儿童的这个年龄阶段的问题。儿童的膏方呢，还是适合一些就是经常生慢性病的孩子的。不是说所有的孩子都要去吃这个膏方的，比如说有几种类型的孩子吧。第一个是反复感冒咳嗽的孩子。他每个月都要感冒咳嗽1次，家长很纠结，又影响上课，又要花钱去看病，还要请假。所以说呢，一般呢就是这类的孩子适合吃膏方的。他吃了以后呢，他可能就会减少他生病了。就是不影响他的正常的。就是反复感冒咳嗽的这些孩子是吧？对的，是的。其实膏方我觉得还是更多是以防御为主，但如果真的是已经咳得非常非常厉害了，这个时候再去吃膏方，它这个作用会很明显吗？还是用别的方法？大部分的膏方呢适合调理用的，就是急性病的时候，应该是用急性病的药方。急性病的药方一般都是时间短的，所以像我们医院呢有一些贴的膏药，也算膏子的一种，是外用高级的一种，就外用的膏药，对，就是贴的，敷贴的，按照一定的穴位贴的。像咳嗽的时候，我们有叫止嗽膏，哮喘的时候止嗽膏，止咳嗽，化痰止咳，叫止嗽膏。然后还有呢就是哮喘的叫平喘膏，还有退烧的叫退热膏，还有一些病，比如说腹泻的有止泻膏，腹痛的有止痛膏，还有呕吐的还有止吐膏。主任你带了没有？你给我准备一点。急需这些膏，急需这些东西。这些没带过来给大家看。还有就是比如说炸腮那种可以敷的叫清敷膏，淋巴结发炎敷的清敷膏。这些都是在急性发作的时候贴的。孩子嘛吃药都比较困难，所以我们用这些膏药呢外敷，效果也不错，然后呢病人也容易接受。对，好，那除了反复咳嗽感冒啊，还有什么样的一些类型？感冒咳嗽的孩子在他的这个稳定期吃这个膏方调理之外呢，还有一些病，比如说尿床的孩子，就叫遗尿症。超过5岁，他如果夜里面还经常把小便小在床上，那就叫遗尿症了。这种孩子呢，晚上睡觉的时候比较沉，他醒不来，所以呢要膏方来调理。这些孩子呢，有些西医去检查的话，他还会有先天性的脊柱力。这样的孩子要膏方之后呢，他这个体质增强啊，
然后夜里面也会醒过来自己上厕所小便，所以说他遗尿的问题就解决了。所以呢，吃膏方还是很好的。但是呢，遗尿症的孩子呢，我们没有现成的膏方，就是要根据每个孩子的情况去量身定制的。就是需要到医院去看面诊，然后医生根据他的情况来开的。这是一种，还有吗？还有其他的，比如说哮喘，哮喘也是一个反复发作的疾病，然后这种孩子呢，也是隔三差五的会经常发的。那在发作期的时候就按发作期来治疗，那在缓解期就不发的时候，也可以吃膏方来调理，这样子增强体质，减少发作。这样子呢，就是增强他的呼吸道的免疫力，也能修复受损的支气管内膜，然后减轻这个气道的高反应。这样子呢，就是避免气道重构，然后预防哮喘发作。我们医院还有个39贴，可以贴。像这个马上冬至之后，我们就贴的叫39贴，就适合哮喘、反复呼吸道感染这样的孩子的。夏天贴的叫3伏贴，冬天贴的叫39贴。对，这也是外用的膏药的一种。还有就是生长发育缓慢的这一类的孩子呢，就是家长的感觉就比同龄的孩子小1号，在教室里面老坐在第一排，然后呢这个。脸色又发黄，脸上有时候有白斑，脾胃消化功能呢又不好，像这种孩子呢可以吃的膏方调理。我们医院有一个叫生龟助长膏，一般的吃一个疗程是1个月的剂量。还有其他的一些慢性疾病，比如说过敏性咳嗽、鼻炎，还有一个腺样体肥大。腺样体肥大呢，我们医院也有一个定制的膏方，扶正消腺膏，叫协定膏方，就是现成的那种协定膏方。然后消化不良、厌食。还有腹痛、腹泻这些便秘这些脾胃的病的，我们医院有一个协定膏方，叫壮儿健脾膏。还有一些病，比如说有心肌炎、贫血、肾病，甚至有这个脑瘫啊这种疾病，他在恢复期都可以用膏方来调理，改善他的身体状况。王乐乐，我听了这么多之后啊，我觉得我们俩不应该问主任要膏方。我们俩应该直接把王明涵带到现场来，让主任给我们配一个适合他的膏方才对，太失策了，对吧？但是听了主任说这个膏方这么好，我就特别想问一下您，就是生长非常正常的宝宝，是不是也可以吃这种膏方来预防一下冬天的感冒呢？像这种孩子就不一定要吃膏方了，因为这个我们膏方呢适合调理呢，一般都是身体虚的孩子。像这样的孩子，健康的孩子呢，一般不需要吃。亚健康的，比如说有的家长觉得这个孩子平常少气懒言的，就是没什么劲，不像别的孩子生龙活虎的，像这种孩子倒可以吃膏方来调理的。那在这里，我们也提醒各位电视机前的家长朋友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孩子具体的情况来选择是否吃膏方。再次提醒大家，冬季到了，那么孩子在冬季如果患了病，还是要及时去医院治疗的，并且在家的调理呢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非常感谢张主任给我们介绍了相关的知识。接下来让我们进入到今天的平安好医生名医讲堂。中医如何治咳嗽？咳嗽是临床非常常见的症状之一，尤其是今年新型冠状病毒肺炎发生以后，咳嗽这一症状再次引起了大家的重视。中医对于咳嗽其实认识由来已久，最早呢在《黄帝内经》的时候就提出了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首先我们讲咳嗽呢分为外感和内伤两大类，外感咳嗽呢又分为风寒、风热、燥热咳嗽等，内伤咳嗽又可分为痰湿犯肺、肝火犯肺、肺气亏虚、肺肾阴虚、肾阳不足等。因为这个外感咳嗽最常见，今天着重来说一下外感咳嗽。我们先看一下风寒咳嗽。风寒咳嗽是以咳、痰稀、鼻塞流涕、头痛、恶寒无汗、舌苔薄、脉浮为主症的，其实就是我们冬天常见的感冒。它治以宣肺散风寒，方药呢主要是用于杏舒散。其次是风热咳嗽，这个风热咳嗽多咳痰黄，口咽疼痛，身热头痛，有汗，舌苔是黄的，脉浮数为主症，治以疏散风热、宣肺为主。方药常用桑菊饮加减，如果是发热比较重的呢，可以用银翘散加减。接下来说一下燥热咳嗽。燥热咳嗽以干咳无痰或痰如线粉为主症，不易咳出，鼻咽干燥，咳的时候呢伴有胸痛，舌尖红，舌苔薄，脉是细缩的。治法呢是以清热解表、宣肺润燥为主。方药常用桑杏汤加减，
如果兼有风热表症的呢，发热咳嗽较重的，可以用银翘散加减；如果风燥咳甚的话，可用沙参麦冬汤食之；痰比较多的，可以加泽贝母、瓜蒌。最后一个外感咳嗽呢，是我们比较常见的外感久咳。很多人感冒的时候啊，伴有咳嗽，但是呢，感冒已经痊愈了以后，咳嗽的症状仍然千言不愈。这种时候呢，多用紫寿散加减，收效比较明显。痰比较多的呢，可以加半夏和茯苓。如果久咳伴有气虚的，可以加一些补气药，例如党参、白术等。阴虚的呢，可以加沙参、麦冬和五味子。内伤咳嗽今天就不展开详细的论述了。痰湿犯肺常用二陈汤加厚朴、杏仁；如果是肝火犯肺的话，用泻白散加减。肺气亏虚的常用人参、胡桃汤和四君子汤。肺肾阴虚的呢，常用百合固精汤加减；肾阳不足的，一般是用苓桂猪肝汤加减。今天简单和大家介绍了一下咳嗽在中医方面的辨证施治，主要是着重从最常见的外感咳嗽入手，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。